秀秀啊，用你看看你在工作多久，这么憔悴。妈妈思来想去啊，觉得是你工作环境不好。哎，看，特意给你买的，要是不喜欢，妈妈给你换一个啊。干嘛呀？我不要，你拿回去了。这有什么的呀？那么硬的凳子，天天坐是要得颈椎病的。不是。嗯。啊，这位是秀秀的领导吧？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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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好。我们领导。 那个女人爱干净是好事，不好意思啊，让你见笑了。我们家秀秀啊，从小就没有坐过硬板凳，独生女嘛，我一点苦都没有让她吃过啊，所以以后呢，请领导多多关照关照。怎么关照呢？哦，像这个加班呀，就不要让她去了啊。女孩子一个人回家很危险的，还有熬夜也不行，对身体不好。这个出差呀，也不要让她去。妈，你不要再说了，怎么了？ 嗯，没什么事，赶快回家吧。姨最近送到了。好，好，我回去。哎，对了，这个颜色不喜欢，跟妈妈说给你换啊。好的。领导，那就拜托你了啊。不加班，不熬夜，不出差，你是来旅游的吗？不是的，不是的，陈总，您别听我妈乱讲，我是来工作的，我一定会好好工作。很好，希望你说到做到。